我的世界观里面一直叫接受现实，就是为什么会这样？是因为他们代表了这个时代的一部分典型。年轻人现在就是这么谈恋爱的，微信嘛，加上就有可能变成恋爱，删了一段情感就有可能结束。其实愿意来就是一种重拾，我不管目的是什么，至少在我看来是希望变好。 重拾一些美好的东西，因为对美的追求大家不会变。男生，如果不爱，说出来。女生，我觉得白老师那段话，就所有的女孩子一定要注意这段话。对于一个女人来说，自尊太重要了。就你爱死这个人了，但是你发现你没有自尊的时候，赶紧就跑，因为再爱下去你自己都没了，挺可悲的。 剩下留给你们自己吧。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我承认最开始可能是因为你的外表，但是我接触了你人之后，我是觉得你是一个很善良的人，是一个很好的人，我才会喜欢你。我来这个舞台，我不是说想要跟你分手，或者是想要摆脱你。 我只希望我们摆脱现在这样的困境，这样的困扰。其实我觉得，我对你最大的接受不了的地方就是，你跟我吵架，你就喜欢冷战。我只希望你不要用冷战的方式来跟我解决吵架。我只希望每次遇见问题的时候，我俩好好谈，好好交流，好好解决问题。 谢谢啊，男生到最后，这段话还是挺真挚的。女生还没有时间反馈呢，但是我们看到她的表情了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啊，我们来看看这对年轻人自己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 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好了，谢谢，这次可以不用抢了啊，一人付一半吧。但是这红糖你也抢吗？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